好，那上礼拜我们不是主要把高斯欧顿稍微简单的讲了一下，啊，今天我们把它讲完整一点。高斯欧顿呢是用来算线性联立方程式的一种方法。那高斯欧顿的手段呢是先构成所谓 augmented matrix 是吗？是先从 AX 和 B 然后形成一个 A 跟 B 的矩阵，叫做 augmented matrix 增强矩阵。Okay, 然后从这个矩阵开始，我们就开始操作所谓高斯消去法的三种手段。你目前有三种手段，不外乎是两个 row 对调，第一个两个 row 对调。第二个呢是某一个 row 乘以某一个实数，只要它不是零，只要它不是零。OK， 第三个呢是把另外一个 row， 另外一个 row J row 乘以一个不是零，那就是 K 是零我就不写了，因为 K 是零没有意思嘛，对不对？一定乘以一个不是零的数，目的是把某一个东西把它消掉。所以总共只有这三种手段，那目的是什么？像之前我们曾经讲过一个目的是说，我希望说 A、B 把这个 A 的部分变成什么？变成单位矩阵，把 A 变成单位矩阵。而事实上 A 要变成单位矩阵，只有在一种状况之下会成立，就是当它是唯一解的时候，它才会变成单位矩阵。如果它没有解，如果它有无限多组解，那你高斯消去法目的都不是变成单位矩阵，因为它不会变成单位矩阵。OK， 啊，不会变成单位矩阵，所以你另外想一个目的，就是这个叫 row reduce echelon form。row 是列是吗 ？reduce 就是借由列简化所构成的一个 echelon form。form 是一个 format， 是一种格式。echelon 是什么东西 ？echelon 基本上类似梯田。那什么叫梯田知道吗？城市小孩不知道什么叫梯田，我去乡下你会看到这个类似这样子，一阶一阶这样往下走，类似阶梯这样的田地叫梯田。OK， 那我们这边有比较完整的定义啊，除了说第三个我还是没办法写得很清楚，课本比较清楚，可是写清楚我也很啰嗦啦。不如用讲的比较快。好，定义如下：第一个，如果你化简到最后整个列都是零，请你把它放到整个矩阵最后。Okay, 整个列、整个 row 都是零，移到最后面。第二个，如果现在不是整个列都是零，那表示从你左边走过来，第一个是什么？从左边，okay?从左边第一个过来的不是零的元素一定要是一。OK， 按说不是一怎么办？你就上面这个元素这个东西乘以 K， 然后变成让它变成一，因为这东西很重要。这中文名词叫 leading one， 带头的一啊。leading 就是带头的意思。OK，leading one。所以整个这个高斯消去法目的就是要产生这个 leading one， 而第四个这个 leading one 所在的 column 的其他元素为零。OK， leading one 所在的其他元素为零。然后第三个就是所谓梯田，就是 leading one， 你现在每一个 row 都有一个不是零的元素，那这些 row 要做某种排序，好吗？让它变一阶一阶这样排下来。OK， 那关于这四点呢？如果你还不是很清楚的话，课本其实有举几个例子，我们就用这几个例子来告诉你说什么叫做 REF Row Reduced Echelon Form。 比如说我举一下例子，蓝黑色好 Example， 好，问你说下面这个矩阵是不是 REF 103
跟林依山。我现在问的东西 is this REF？ 来说什么叫 REF？REF 就是我讲这个东西，好吗 ？Role Reduction Form， 就用是你要做的事情。来说你怎么看？首先，有没有全部第一个有没有全部都是零？没有，有第一点跳过去。第一个从左边过来，有没有第一个不是零的？从第一个 row 从左边过来，第一个零，不是零是答案，顺便把它圈起来。OK， 001，所以第二个 row 001，从左边过来是它。OK， 那有没有成梯田形态？所谓梯田形态就是说，上面的001已经在下面001的左边，上面的001已经在下面001的左边，所以这虚线就表示所谓梯田的意思，可以吗？最后一点，001所在的 column， 是不是除了001这个一之外，其他都是零？001所在的 column。除了001之外，其他都是零。OK， 那这是 Yes。OK， 可以吗？然后再举另外一个例子，我这个掉下来。OK， 再举另外一个例子，比如说，如果是100100000，会说这个是 REF。OK， 跑到下面去了，记得有四点，蓝色这四点。OK， 整个零点四零放最后，然后把001圈起来之后，我们再来看梯田跟整个 column 的事情，好看。这个整个列这里是放最后。OK， 第一个列001，第二个列001。OK， 有没有梯田？有。那除了一之外，是不是都是零？除了一之外，是不是都是零？所以这是也是 yes， 可以吗？好，在下面，这下面题目就稍微复杂一点。说如果不是001的话，请把它改成001。103-4-0-0-18-0-1-4-9。来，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是不是零万？没有，全部都是零。好，第一条 pass， 001标出来，从左边过来，001标出来。OK， 有没有第一点？没有第一点。所以没有要怎么先掉一下 ，OK， 掉一下，利用高斯消息法的第几个工具，可以我们可以掉一下，啊，没有掉的就留在原地，是吗？所以这边是0149，啊，这边是0018，好，再把001再标回去，001，现在有梯田了，是吗？好，看最后一点，001所在的 column， 是不是有001，其他都是零？第三个不是，所以我想办法把3跟4把它消掉。怎么消掉？这个是不是乘以4，负4往上加，4就不见了。那就前面会不会毁掉？不会，因为前面都是零。
正负是往上加，不会影响前面。OK， 就是这样。啊，事实上你可以写在一起。不，这个呢，一乘负三往上加。OK， 一乘负三往上加，然后你的结果就会变成。对，最后一个，你刚加的0.18不变，负四往上加0.1，这个变成零，负四四八三十二，负三十二二十九，不是三十二二十三，是不是长这样？可以吗？然后负三往上加100。负三三八二十四，负二十四减二，负二十六，好，这样，就到这样变成 R E 了。大家有没有问题？可以吗？还需要举一个例子吗？不用。哎，有没有问题？那问题是说，我这边讲，就是高斯消去法目的。那很多同学，第一次小考，第二次小考，会坐到这里。矩阵 ，X and B， 画成 automatic matrix， 然后 REF 画完了，然后就停在这里。不知道怎么办，啊，解作业的目的是要解线性联立方程式，就把它解出来 ，OK？ 怎么解？然后 REF 之后 ，REF 之后 ，OK？ 华元方程式 ，OK？ 华元方程式。这是会有几种状况，总共只有三种状况。第一种，如果是 one solution， 也就是中文的叫唯一解。如果是唯一解，你会看到答案很明显，就是你会看到 A、B， 啊这边会得到 I、B prime， OK？ 啊写进去之后。你就可以得到 x 一等于多少 ，x 二等于多少 ，x 三等于多少 ，OK， 就直接读答案 ，OK， 这叫直接，直接得到唯一解。哎，我把这个。这是重点啊！重点在这里。再来，啊，还有两种 case 是吗？如果是 no solution 呢 ？no solution 会怎么样？你的 REF 会变成这样，你这边会有零的。啊，这边会有个不是零，也会有这一行，也会有这样一个 row 存在。OK， no solution， 必有一 row， 得什么？零 x 一加上零 x 二，加上点点点，加上零 x n。等于叉叉叉叉是一个非理 ，OK， 叉叉表示叉叉不等于 ，OK。如果你看到这种状况，如果你看到这种状况，那就是矛盾，所以是无解。或是要写，你觉得写英文比较快
这个就是 no solution。可以吗？可以吗 ？OK。然后下面剩下最后一个 case 是 many solutions， 无限多组件。通常一般人大一线应该吐，一小跑就死在这里，至少有一半。好，不晓得你们今年高中是教的比较好还是怎样，我们等着瞧，好吗？对，所以你说怎么死的，死到这里不知道怎么写，他把写错。对，那你说这怎么写？所以重点就是说，你的这边的 REF 会长得类似这样子，下面这一群可能有可能没有，会有一大堆零零零零，然后这边是零。OK， 那这还原成方程式就是零等于零。OK， 然后这边会有 leading one。好，这边会有一大堆数字。OK， 那现在要怎么解？现在解法是这样子，就是说你会有把变数要分两类，你的变数 variable 是变数的意思。OK。分两个变数，一个叫 free variable， 一个叫 pivot variable。OK， 啊，什么叫 free？ free 就可以自由变化，对吧？啊，什么叫 pivot variable？ 就是与什么相关？与 leading one 相关。与 leading one 相关 ，OK， 与 leading one 是相关，所以这边的重点是将 free variable 设成参数。OK， 这是最重要的重点。整理，那就 free variable 设成参数，那我的 pivot variable 呢？一致等号左边左方 ，OK。就可以了。OK， 好，那我从哪里讲起？从这里讲起啊。从课本简单例子讲起。所以如果说我现在的x 一加上二 x 二。加上等于四，然后这边是 x 三等于七 ，OK 等于七，这样子。你说这有题目有点白痴，我从最白痴的开始做起，好吗？然后这个东西 augmented matrix 是不是变成这样子？一二零四零零一七，就变这样，可以吗？那你说这个东西经过消去 ，R R E F，
是不是得到一样东西？一二零四，零零一七，只是我要标清楚一点。Pico 是不是他 ？OK， 所以这两个是 leading one 对吗？这个是，这个是 leading one。这个圈圈代表 leading one， 所以我的 pivot variable 代表是谁？是不是 x 1跟 x 3？ 哎呦哎，我看不出来，有没有看到这个就是这个？就是这个，会不会？或者说你把它还原成方程式？这是一倍的 x 1加上两倍的 x 2等于四，然后这是一倍的 x 3等于七，所以也许我应该把这个东西把它写在这里。可以吗？我现在还原成方程式 ，pivot variable 是这样。我用紫色的 free variable 来 free variable 是不是 x2？ 是不是就是它？是 x2。可以吗？是 x2。然后设变数，我就设 x2 等于 s。参数，来说怎么把它移过去，对不对？刚刚 C 写什么 ？Pivot variable， pivot variable 移至等号左方，移至等号左方，你就变成 x 1等于四倍减掉二 s， OK， 然后 s 3等于七。然后跟你前面所设的这个合起来 ，x 2等于 s， 这就是你的答案。看懂吗？再倒带一次 ，OK， 最后这里。Many solutions， 我再往前再大一点。唯一解会得到的是，哎，没有电了。等一下啊！唯一解你会得到的是，单位矩阵，单位矩阵就直接把它写出来就好了。如果 no solution， 你会看到有一个列。是等于零等于非零，所以它也是，它也是什么？很简单就可以知道它是无解，无解写到这样就好了。所以比较困难的是无限多数解要怎么办？无限多数解要怎么办？无限多数解就长这样子。OK， 一定没有最后那些零，就那些零不扮演任何角色，你就开始要把你的所有变数 variable 分类，一类叫做 free 就是可以自由变化。什么叫可以自由变化？就是参数。OK， 随便什么数，任何实数代进去就可以，就是参数。那什么东西可以是自由参数？可以是自由变数，你就把另外的不自由的变数。跟 leading one 相关的变数抓出来，叫做 pivot variable， 这可以写大一点，好吗？这可以写大一点，叫做 p i v o t， 一定要讲中文，这中文是枢纽的意思，枢纽就是很重要。OK， pivot variable， 那 pivot variable。跟 free variable 决定之后
Free variable 是用参数 ，keep a variable 移到等号组方就可以了。哎，所以这个东西是现在是长这个样子。当你 REF 结束得到这样 ，01 红色圈起来 ，01 变数对应的是 X1 跟 X3。啊，没有对应到的叫做 free， 所以 free 是 x2， 下面这边就是你要做的事情，把 free 设了参数，然后把 pivot variable 移到等式左边，然后这样就是你的答案。你说我可不可以写更好一点？写更好一点，就这样写。比如说，我把它写成一个 x1 x2 x3， 准向量一个三维向量形态 ，OK。那右边你把它照写一下，这是不是4-2s？ 这是不是 s？ 那这是不是7？有没有注意到我特别把它写这样？写这样干嘛？我先把有 s 跟没有 s 的要拆开 ，OK。换句话说，我可以把它拆开成这样子。啊，这六个点点，你可以猜要写什么吗？看得出来吗？这个是不是407 ？OK， 那这个呢？这是-2 1 0。OK， 那这样是一个比较漂亮的答案。OK， 什么叫比较漂亮的答案？久了就知道，所谓代数式的几何意义，这是不是一条直线？这是直线的斜率，这直线通过的点，它就是一条直线，可以吗？有没有问题？我讲过我们还有两节课，对不对？但现在还有两节课，所以我们找一题从头做到尾，好吗？找一题简单一点的，课本上的从头做到尾。这样好了，来 ，example， x 一加 x 二减三 x， x 一加上 x 二减掉三倍 x 三等于10。然后这边是-3 x 一减掉两倍 x 二。加上四倍 x 三等于-24，一-30，-3-2424。好，解这一题。我会解给你看，你请稍安勿躁，对不对？可是你可不可以先欣赏一下？你认为这个是？在你所学的高中数学里面，三度空间中里面，第一个方程式代表是一个点线还是面？好，面。那第二个也是面，是吗？啊，请问这两个面有没有平行？看什么？看法身向量，对不对？啊，法因向量一个是1-3，一个是3-4，没有平行，没有平行，两个面一定会相交，相交成一条直线，啊，直线上面有无限多个向量，所以是无限多直线。想都不用想是这样，好，那做我们做一次看看，是不是？啊，第一件事情是不是就是所谓 augmented matrix 要怎么办？
是一负三十，然后负三负二四，负二十四，这是 augmented matrix 是吧？然后再来就是 augmented matrix， 准备怎么样？准备经由消去法往 RREF 迈进。OK， 往 RREF 迈进，就是有 leading one 啊，那些有的没有的。所以这个往下消，这个有 one 就很好，这就是 leading one 了，乘以三倍往下消。所以这边得到一负三十，好，这边得到零负三，哎，乘以三往下消，三是得到一，然后负九、负五、三十六，是不是长这样？所以这边有个 leading one 出来了，啊，这个 leading one 也出来了，然后乘以负一往上消。乘以负一往上消，所以是零一负五六，乘以负一往上消，这个变零，然后这是五，这是二，然后这是负六，这是四，就到这里，可以吗？再把 leading one 再标一次，这是 leading one， 这是 leading one。还有 REF 了吗？有没有全部都是零？有没有梯田？那另外在地方有没有除了一，其他都是零？有，所以到这边 REF 结束，对吧 ？REF 结束，那接下来要做什么？再来是还原成方程式，对不对？还原成方程式要做什么？这个东西是不是得到蓝色 x 一加上二 x 三等于四 ，x 二减五 x 三等于六？有看懂吗？因为这毕竟是 a x 等于 b 的部分。所以这边有三个变数 ，x 一、x 二、x 三，这个乘以这个，这个乘以这个，这个乘以这个，乘来乘去，然后这样。哎，有问题要随时举手，可以吗？有人有问题要重讲一次吗？好，然后完了之后要做什么？我的变数，对吗？我的变数，我的 variables， 我的 free variable 是谁？我的 pivot variable 是谁？哎 ，free variable 现在是 x 三，啊，这是 x 一跟 x 二，是吗？所以这边要做什么事情？我设 x 三等于 s 属于什么？还是属于时数 ，OK， 然后呢，然后把移过来移项，这边就会得到 x 一等于四减掉两倍 x 三，然后 x 二等于六加上五倍 x 三，它代入。x 三等于 s， 所以 s 一等于四减二 s，x 二等于六加五 s，x 三等于 s， 或者是 x 一、x 二、x 三等于四六零 ，s 提出来负二五一。结束。有没有问题？有要照的吗？
整体就长这样子。对吗？那显然这个我已经把第一次小稿的范围都讲过了啊，这礼拜三两小时最多也只是更进一步的练习而已。那所谓练习呢，你现在都看我在做，我可能请你们拿出一张纸来做，不用教。可是因为我什么？因为我不教作业，直接就是小稿上场了。所以你要确定说，考试前或上课中，也要把你该会的都会，好吗？好。